歇完以后回家必须做啊，扫地刷碗就是道，就是德，乐乐呵呵了就是德，祝福成德就是德，儿女乐呵给伺候大了就是德。说那我的孩子不好管，不好管慢慢教育，是不是？慢慢教育，慢慢讲啊。所以说你看看下面三人讲福福道，是不是？道是什么？就是一样，一样就是天地啊。那天地要和，风调雨顺啊。那一样嘛，这是什么？就是两口子，因为我们跟宇宙是大同小异，是一理的。我们是人，是宇宙变现的。你说我们这一百来节，你看师父说哈，天是大宇宙，人是小宇宙。虽然是我们小，但我们跟宇宙是一理的，一样也不缺什么自信啊，就自信不在大小啊。所以说就是一样，是就是两口的，男属阳女属阴，你说这家庭应该和睦啊，和气生财，和气生财。我们呢家庭为什么不和？是不是自私？两口家谁也不可怜谁啊，你说不可怜吧还是假的，跟张文元一样。我们现在的夫妇都是玩猫猫外号的呀。嗯，是玩吗？谁玩过谁了就多玩两天，玩不过了就拜拜了。那你是不是怎么还不这样啊？算计啊！你看看我对你那么好，你还上你家找你妈，跟你妈说话都不行，跟你管你姊妹都不行。你说我们这个家庭哈，确实的必须的。你看我们错在哪啊？你说我们现在家庭儿女不听话，丈夫不听话，一家啊造成这样的惨景，你说怨谁不怨我们自己吗？不会说人吗？所以说啊，风调雨顺，那么天地有和就风调雨顺，人夫妻和和，家庭啊财运呐，从各方面儿孙都昌盛，这不一理吗？我们不会做人吗？是不是？所以说就你明白，这就是夫妻夫妇各正本位，就是你听明白了你回家啊。首先第一个，在座的不管丈夫和妻子，回家不要管对方，管自己啊。管自己怎么办？默默地做，不说就默默地做啊。你把你的妻子要做到。那么这里头还有一句话我给大家讲一讲，打个比方，是不是？老三人呢，把道把货是越干越货，是不是？越用越精，越用为什么用精啊？智慧长。我们不得自私自利，智慧没有智慧，搞秉性长，秉性长怎么的了？不是打就什么，家庭是解决不了问题的啊。所以老三人他不得，他把货越干越货，越干越精，越长智慧。那么他就把这个啊，现在我们的驱书之药啊都出来了。驱书之药是君臣道，是过去古人的朝廷里啊，皇帝和大臣之道，其实也是大同小异啊。大同小异就是老三人呢把这道用货了，他怎么办？他呀就把这个道啊用在这个他干活的时候，是不是？臣要对君忠，对皇帝要忠，是不是？君就是皇帝呗，是不是？那么皇帝对臣就忠啊。你说他俩呵呵，谁有福报？天下众生有福报啊啊。那他俩要不喝，天下众生就完了，是不是？所以说最后人他就是老三人就比哈，他就知道了朝廷的宰相有忠。你看演那个叫什么电视剧里的哈，那和珅和六罗锅，六罗锅就是忠臣大臣啊，和珅就是奸臣啊。他奸臣为什么？为了得到那个得到地位东西。大臣呢，六罗锅就想怎么呢？忠臣扁担一条啊，他的心是什么？慈悲心。
要为朝廷呢、啊、用脑袋来保把工作干好，让皇帝呀、啊、要理解天下的众生苦，是不是？他奏折了，天天都奏这样的折了，啊！你看那个，所以说呀，皇帝爱听好话呀，是不是？那个奸臣会说会道，奸臣都是以金打的，金呐、啊、哈，尖角芥末话，会说会道，为了达到目的呀，所以朝廷里的那个忠臣呐、啊，都死在奸臣手里。是不是？那皇帝倒霉呀、啊，都倒了那个奸臣手里、大臣手里，他把那些好的大臣都杀了，你说他能做出这辆店吗？是不是？老百姓天下都饿死，没人管，所以说就是哈，三人那个把这个君臣道啊看明白了，他一看呐、啊。不是君对臣不忠，就是臣对君不忠，所以他的皇帝啊当的年数不多就倒闭了，一个朝廷一个朝廷的啊，你说铁打的衙门六岁的官呐、啊，是不是啊？啊，一个官一个吏，是不是？为什么人没做到啊？人没做到，主要还是什么？没得到命权。人要能得到命权，那朝廷啊是永远的不会倒闭的。为什么？天助你，没有为命着想，为自己自私谋利，那这样的什么天不会助你，是不是？天不会助你。所以说那个三人呢、啊、在这里头悟出一条道来，他把这个君臣道他自己来用。你看他是一个仓工，给你东家来扛活，我这样讲啊，大家回家用，咱们学了就要用，用了就要立竿见影，是不是？那不立竿见影学的干啥呀？啊，所以说那个三人呢、啊、就说呀，他就悟道啊，一悟，哎呀，你说这人世人怎么坏的，都是人没做真呢，最后我一定要为世间人呢、啊、立个什么，创立人根，改种还良，从他做起。他研究一条道，那么他就想哈，君臣之道人人可用，那未必就是皇帝和大臣用啊，我们也可以用。那他怎么用啊？他就用啊，他就用啊，东家是君，他是臣，当然好好听的，你回家得用这个了。你说没法下手吗？是不是？一会儿我教你咋下手，哼啊，所以这是哈，那么他就是不管东家对我好不好，但是我这个臣要忠啊，要禁止对这个东家呀，禁止在产地的时候哈，那个打偷的哈，一月给他100吊，三人等着当仓工，一月就给他50吊。但是休息的时候，三人呢就去啊，到每一个地牢里头，甚至每一个人铲地铲的不干净，甚至给苗砍掉了，他都去啊看缺苗给摘上，铲的不好他去铲铲。那么时间久了，这个打头的很有反感，那人就是嫉妒心吗？就说哈，三人你这么做有用吗？是不是？那时他不叫三人，叫王老二。王老二，你这样做有用吗？你知道吗？我一月100吊，我是打头的，你必要这么做吗？三人说呀，我知道，我不必要这样做。说那你还去庙掉了，你给摘上，你还去砍砍铲铲的，你不累呀？你凭啥呀？你坐着休息不行吗？再说你东家有钱有势，也不嫌你在那棵苗啊，也不嫌你去出那两棵草啊。大家看看，这是两个心，你看打头的心是什么心？三人处处感恩，我们学了这就是什么？回家点点滴滴找人好处，几天你就乐起来，几天你良心就发现，几天你就知道你谁都对不起呀、啊！大家要知道啊、哎，要不你这个人咋做真呢？是不是？找到良心才能做真，良心找不着能做真吗？看三人怎么做的，处处都这么做，是不是？三人答复说什么？我多摘一棵，东家也不嫌，人家照样有饭吃。
啊，我少摘一颗他也不缺齿了。他说那你摘他干什么？他说我多摘一颗天下人有饭吃。事事都想终身，我们想谁？事事想自己被吃亏了，你说我们家能好吗？你把这个道理听明白，你回家你再悟悟道，悟悟你自己是不是？所以三日说，我不管东家对我好不好，他是君我是臣，我一定要做到。这是什么？这就是弟子规的那块道啊！不管你意不意认不认，但是我人要做到，我不能跟你一样的。这不就是这块道吗？人三人就做到。所以他在家里也是对手足亲，不管你们怎么做，我怎么吃亏我都能做到啊！他对他师弟赌博也是，他师弟赌博嘛，赌博哈啊，种地一亩五亩地他去种地，老三人到秋天了去打工了，是不是？他把爷爷领回来，他父亲就说，你把爷爷领回来怎么办？我怎么办？吃什么？他说我养你呗。说你养那什么养？他说我去挣啊。他说你一年就能挣八十吊，你还欠人八十吊，搞什么话？看三人怎么说。说他的父亲，你放心，我都能养你们。我去把地种完，我去打工。他把地种完了，他就去打工。打工到秋天了，啊，回来赶地一看，他师弟没回来，去师弟去打工去。师弟打工挣的钱完全都赌博，不考虑家一点，但他没有一点怨言。啊，爷爷父亲都是一样，还有母亲，就这样。这就是哈，你不认我要认，你不义我要义。你弟子规里我们用了完了，也不会用，是不是？你看。考那个三人怎么做的，回来一看弟弟去打工还没回来，他就去找弟弟去，我替你打工，你回家收地吧，把地收完你再回来，完了我回家收地，不管替他弟弟多少天一分钱不要。这个就叫做真人啊。等他不要了，到他弟弟赶完了以后回去了，他把活交给弟弟，他再回去再赶地。等他回去赶地的时候，也全村都收完了秋收，明年还得荒抽，是不是？他也想，可能是这庄稼完了，因为他去打工根本没工事看他庄稼。他回来了，给弟弟提完以后回来到地里去赶自己地。啊，人家全村都收割完了，也都卖完了，啊，他们的产量低，因为都叫蝗虫给吃没了，没有苗了，能打到庄，能打到产量了，是不是？卖的价还低。老三人回来的晚呢，人家地都收完了，他到地一看，就剩他那点地儿在地里了。玩儿为了多打工养父母养爷爷，他回去到他地一看呢，他那点庄稼。满地一颗草没有，一颗苗蝗虫都没吃啊！蝗虫啊，把它满地草给吃光了。那庄稼长得可好了，产量还高，但是他卖了秋收完以后，他卖还卖出价来，一年就把饥荒都堵死了。你看，大家要知道这是什么呀？吃亏添加福啊！啊，师父说你把人做到了，天赏赐你呀、啊！你靠老天赏赐你，你人没做到，不但不赏赐怎么办？老天降灾呀、啊！什么老天降灾？啊，将你在什么呢？你说你现在我们都苦苦，明白人不觉你苦，你是应该说瘦的。迷人就说了，他真可怜呐，他家可残忍了。那他做到这样的分啊地步了，他不收谁收啊？丝毫不爽，自己不收谁收啊？谁让你人没做好呢？是不是？所以我们明白这个理了，我们就不苦了。享福是人做到了，造罪是咱自己不会做人，那你不就心服口服乐呵的了吗？是不是？就这么做人吗？所以三人哈，人就把人做成啊。他有一次得病了哈，他就必须得回家养病
啊，他得的是那个都督荣啊，那个那叫什么叫雍啊，雍就是叫现在就不叫好病啊，但他做到就快得辞师长啊，就把这个病啊就慢慢给他扶住了。他一看这怎么办，这病得回家呀，三月两月回不来。后来呀，他就心疼这个当家的，因为他总在那块儿，这个当家的哈什么都不用管，不用操心了啊，他家的令货啊，粮食上仓园呐、啊，秋收啊，保管的好不好啊，都是三人在做，啊，三人就拿他五十吊，也不以外挣钱，就任劳任怨把人做。其实你三人要的是什么？要的是德，贴命，贴命就是德，就是他的尽他的职把人做真，这就是德。别人不知道啊，他知道啊，是不是？他就这么做，把人做真，这就叫做真啊。那么就这样，三人这怎么办呢？我要走了，这东家啊就失手了，没有人给尽管这些啊这些细了活。那么就这样怎么办呢？他给找了一个长工，给请了一个长工啊。东家说，那你给我找一个长工吧。他就找了一个，找那个长工还给他五十吊，给三人五十吊，也给他五十吊，东家。那么三人呢就想，我在东家面前，东家是君，我是臣，不管君对我好不好，但我要忠啊，我要尽职。那么这回呢，我给东家请一个参谋，那我是君，他是臣，你看看人把刀用的多祸哈。那你听明白，你回家你别，道是智慧，越用越祸，别用死了。后天的法是绝对的，先天的道是越用越祸啊！大家要知道，说这回呢，那我给他雇一个参工呢，我是君，他是臣，不管这个臣能不能做到，但我的君要对这个臣一定要忠。你看他怎么走？他就告诉这参工了，我平时怎么做怎么做的，那么你能不能做到就在于你了。但是我呀，啊，东家给你五十吊，我回家休息一个月还给你三十吊，啊，还给他三十吊。为什么要给他三十吊啊？让他能像他那样去禁止。那他能不能做到呢？三人说了，他能不能做到？但我不管，但我的君呢？啊，我的君要做到，他是秤吗？所以说就告诉我的车，我的工具你用了啊，你不用给我钱，也不用租，你却用，我不要你一分钱。那么他的工具是要用的话，那就得租钱。三人说，我的工具你却用，你却用以后哈，我不要一分钱，这样我一月还得给你三十吊。你看，人把人做真了，那么他能不能做到我不管。三人就这么做，那么这个东家给他一月五十吊，三人又给他三十吊。那么要搞我们后天心想，三人完全搞先天心想，他就想哈，我要搞我们后天想，我给他这么多，他是做不到呢。三人不管，你做不到不要紧，但是你是臣呢，我是君呢，但我忠，我做到。大家能不能听懂这个？我要细节。就不知道回家应该怎么做，怎么做？三人也怎么做呢？我不管你能不能做到，但是我的君要做到啊！我要多给你，目的还是让你能做到。那他做不到呢？做不到是他的事儿，但我尽职了，这就叫做责任人，懂吗？三人要的什么？吃亏添家福。啊，三人要的是吃亏添家福，啊，我们呢是争理添将灾，添将灾，你不争吗？你争老天就将灾，是不是？那么最后你看就翻过来，那么最后我就告诉你们回家应该怎么做呀？丈夫是君，你是臣。那你在座的妻子你就是秤了，你回家不管你的丈夫吃喝嫖赌，不管他干啥，把他放一边，但问秤忠不忠，是不是？
你把刀不就用活，你回家不管他好不好，先问自己做没做到，中不中。那你别管他，你做真了，你不就是老三人了吗？那你不就把家就撑下了吗？时间久，你那丈夫也有良心呢。哎，我的妻子处心学什么了？回来别一个人呢，不跟我争了，不跟我吵了，多干活，少说话。谁也不管谁，谁也不管谁，因为人家不修行啊，你也不能破坏人家，是不是？你不能回家管你，别抽烟，别喝酒，别去赌，别去嫖，不还打吗？是不是？这回不管了，就管自己，这个多逍遥啊，还自在啊！把他冷，给他衣服整保暖，咱要做到吗？啊，他想吃什么可他，不可咱自己。啊，把饭做好，给你送好，心不亏，上炕有时间就心花心，才回自己，但问自己应该做个什么人，但问自己这家庭你要个什么家，要个富国家庭，还是要一个天堂家庭，还是要一个地狱的家庭，还是要一个苦海的家庭，这就是你所算的啊。他们的家里搅，那你就想我不搅了，我最后一定要蛇叔搭我魏忠生了，他不好我要做到，管他意不意，我有意了，这不就结了吗？是不是啊？这不弟子为你学完了就有用了吗？是不是？你不就用上了吗？不管儿子对我孝不孝，但问母亲是不是，你别包娶，包娶就不是，不乐意就不吃，乐乐呵呵就是吃，是不是？父是慈，母是爱，母亲要爱子，我们就爱啊。时间久了，你那儿女还能不编，他也得编啊。他一看呢，哎呦，我这妈怎么这样？以前不是这样的，是不是？现在怎么这样呢？他也得啊，我心里也得有想法，也得务实啊。我妈怎么变这么个人了呢？她也不知道咋回事，尽管做不解释，尽管做不解释，你这样默默地做，你的家呀一点点就变了。那有的丈夫不听你的套，什么你学什么回来，我该骂骂，该做做，那就让他做，随便做，轻则不在乎，重则搞智慧去跟他理论理论。你说那我定不住怎么办？定不住不怕翻车了，翻一回车，长一回知识。以前不是啊，以前我们打仗不是长智慧，而是怎么的？是想法。今天这样对付，睡一宿觉想出招，那么对付的，是不是、啊？我们都天天都想招对付他，对方他对付你，你对付他，对不来对不去，拜拜了，分开了。这个家庭就完了，这个不是，是成全，把这个家成全啊，成全，成全这个家，祝福承德。那么这样呢，咱们就啊，就是人做到位，论仓换完了，我们不累赘，不亏，不内疚啊，所以这个一定要整改。时间到。